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东秋。今天我们来开一段进推之门的冰箱贴，这个真的是很早前就发售了，只不过当时它发售的时候我没有抢到。之前回青岛线下一直没有囤到货，然后后来回丹东，丹东没有门店，直到上周我去了直播间，我才看到有才买到这一段。所以说屏幕前的网友们，只要真心喜欢，就肯定能等到。你只要真心喜欢，就别怕晚。你看我这一段都等了多长时间了，终于抢到了。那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赛。我最想要的就是深池上的光，为了这一个断了这一段。我为什么断这一段？我这个人比较喜欢亲生，我不爱去收，所以说我宁愿为了断这一段，我也必须出到它。剩下的从我求家人吧。第一盒秘制的纽带可以啊，这冰箱贴，不过你不是我心愿款，再见吧。第二盒深池上的光，你看看，你瞅瞅，你瞧瞧，你望望啊，这心愿款不就来了吗？你说说我等你等了多少个月？第三盒向心力的剧场，哇，这个也挺好看的。不错不错，但你不是我的心愿款，拜拜，送给邱家人。第四盒固件做成，哇，这只也不错哎，很有韵味啊。其实这个4个要一起摆的话，应该会更好看。但是你也不是我心愿款，再见。好啦，那这一段就完事了，是不是有点快？不好意思啊，它就4个。然后呢，我这个人呢，就目的很明确，得到了自己想要的，剩下的我就不 care 了。那剩下3个就送给我邱家人吧。然后顺便跟大家说，只要你喜欢，真的想要，你只要等就会拥有，所以别急。好了，那这期视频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